糟糕，王君要干什么呀？本王刚刚进来的时候，小九是在思念什么故人吗？本王一直想问你，你心中到底曾经有过谁？不管你心中曾经有过谁，以后你的心中只准有本王。今夜，让本王留下来好吗？小九是在对月伤怀吗？拜见。怎么了？小九，拜见王爵。又喝酒了？就喝了一点点。哦。看看，这赏赐太过于贵重了，小九承受不起。这球场和这华簪天作之合，本王说你受得起，就受得起。多谢王。